你好，请问您要办理什么业务？我想在你们这办张信用卡。那您要办多大额度的信用卡呢？额度的话越多越好吧。那您平时流水多吗？流水，我办信用卡跟流水有什么关系吗？哦，这个额度大的话，跟流水肯定有关系的。平时的时候也没什么流水的，不过舒服的时候流的挺多的。不好意思，我说的是银行流水。